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i, I'm Mike Whitmer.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is entitled, Jesus Restores Us. Although Sam had done nothing wrong, he lost his job on the assembly line. Carelessness in another division led to problems in cars they built. After several crashes made the news, wary customers stopped buying their brand. The company had to downsize, leaving Sam out of work. He's collateral damage. And it isn't fair. It never is. History's first collateral damage occurred immediately after the first sin. Adam and Eve were ashamed of their nakedness, so God graciously clothed them with garments of skin. It's painful to imagine, but one or more animals that had always been safe in the garden were now slaughtered and skinned. There was more to come. God told Israel in Ezekiel chapter 46, Every day you are to provide a year-old lamb without defect for a burnt offering to the Lord. Morning by morning you shall provide it. Every single day. How many thousands of animals have been sacrificed because of human sin? Their death was necessary to cover our sin until Jesus, the Lamb of God, came to remove it. Call this collateral repair. As Adam's sin kills us, so the last Adam's, Christ's, obedience restores all who believe in him. Collateral repair isn't fair. It costs Jesus' life, but it's free. Reach out to Jesus in belief and receive the salvation he offers. And his righteous life will count for you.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Genesis chapter 3, verses 17 through 24. To Adam he said, Because you listened to your wife and ate fruit from the tree about which I commanded you, you must not eat from it. Cursed is the ground because of you. Through painful toil, you will eat food from it all the days of your life. It will produce thorns and thistles for you, and you will eat the plants of the field. By the sweat of your brow, you will eat your food until you return to the ground, since from it you were taken, for dust you are, and to dust you will return. Adam named his wife Eve, because she would become the mother of all the living. The Lord God made garments of skin for Adam and his wife and clothed them. And the Lord God said, The man has now become like one of us, knowing good and evil. He must not be allowed to reach out his hand and take also from the tree of life and eat, and live forever. So the Lord God banished him from the Garden of Eden, to work the ground from which he had been taken. After he drove the man out, he placed on the east side of the Garden of Eden cherubim and a flaming sword flashing back and forth to guard the way to the tree of life. Let's pray. Father, thank you for covering me with the righteousness of the Lamb of God. I rest in him. Amen.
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接着旧约的创世纪第三章的17-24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间接受益，间接受益。韦成工作上没有犯错，但还是丢了饭碗，因公司其他部门的疏失导致生产的车子出了问题。在几起车祸发生后，顾客不再购买他们生产的车子，公司必须裁员，使韦成被迫离职。他是间接受害，这不公平，但这世界一直都不公平。史上的第一桩间接受害事件，就是因为人类的首次犯罪，由于亚当夏娃对赤身露体感到羞愧，上帝就慈爱地用皮子做衣服给他们穿。想到原本在伊甸园里不受惊扰的动物无端被宰杀被剥皮，就让人心里难受。后来还有更多牲畜被牺牲，上帝告诉以色列民，每日你要预备无残疾一岁的羊羔一只，献与耶和华为燔祭，要每早晨预备。你想，每一日有多少动物因为人类的罪而被牺牲呢？这些动物被牺牲，才能遮盖人类的罪。但直到上帝的羔羊耶稣来到世上，我们的罪才能完全被除去，这可称之为间接受益。因亚当一人犯罪令全人类灭亡，但因末后的亚当耶稣基督的顺服，使相信他的人都得救。间接受益并不公平，耶稣牺牲了，而你我却白白获益。凡相信并接受耶稣的人，就能领受他所赐的救恩。他献上无罪的生命，遮盖了你我的罪，让我们能得生命。您何时曾因别人的过失受害呢？您何时曾因别人的付出而受益呢？您对这两种情况有何看法？我们要来到主耶稣的面前，告诉我们的主，我们信靠你，我们知道您的牺牲使我们得生命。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创世纪第三章的17-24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间接受益。圣经说，又对亚当说，你既听从妻子的话，吃了我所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树上的果子，地必为你的缘故受咒诅，你必终身劳苦才能从地里得吃的，地必给你长出荆棘和棘藜来，你也要吃田间的菜蔬，你必汗流满面才得糊口，直到你归了土，因为你是从土而出的，你本是尘土，人要归于尘土。亚当给他妻子起名叫夏娃，因为他是众生之母。耶和华神为亚当和他妻子用皮子做衣服给他们穿。耶和华神说，那人已经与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现在恐怕他伸手又摘生命树的果子吃，就永远活着。耶和华神便打发他
出伊甸园去耕种他所自出之土，于是把他赶出去了，又在伊甸园的东边安设基路伯和四面转动发火焰的箭，要把守生命树的道路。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创世纪第一章是展示了神庄严的创造，第二章展现了人类始祖的圣洁还有他们的幸福，到了第三章记述了我们人类最初的犯罪以及带来的致命的后果。在这一章的经文里，我们看见人类堕落之后神的震怒，神的咒诅，这个自然界也跟着一块衰退。所以读这篇文章，我们的心情是笼罩在一种阴森忧郁的气氛里。亚当夏娃受了试探，但是却失败了。引诱他们失败的是撒旦，撒旦本来是天上的天使，因为悖逆神而被逐出天堂，现在在伊甸园里他伪装成为狡猾的蛇来引诱夏娃。既然撒旦是天使，就是被造之物，所以他的能力还是有限的。他虽然引诱了人偏离神，但是他得不到最后的胜利，因为神说了那个女人的后裔就是预表将要来的弥赛亚，人类的救主会将他击败。至于撒旦为什么要试探我们，为什么要试探人，原因很简单，我们都知道他要使我们向他屈服，而不按着神的旨意来生活。他虽然成功地引诱了亚当夏娃犯罪，他甚至还试探耶稣。在马太福音第四章一开始我们就看见这个试探，但是主耶稣却没有犯罪，意思是没有接受他的试探，没有在他的引诱当中屈服。所以今天的我们要胜过这个试探，我们就要求神赐给我们力量，我们要求神帮助我们不遇见试探，这是我们的主教导我们的。另外，当我们明明知道这件事情是错的，我们就要拒绝，不要在试探当中去屈服，因为屈服在试探当中的人得不到神的祝福，只有没有屈服在试探中的人，主必赐福给我们。虽然我们不可能每一次都能够防止试探出现，但是我们遇见试探，圣经哥林多前书第十章的十三节说，我们的神一定会为我们开一条出路，让我们可以避开，因为我们是属神的人，属神的人有神的话来帮助我们，圣灵也会提醒我们，不是避开他，就是去抵挡他。在今天所攻读的经文里提到亚当夏娃犯罪以后，他们有罪疚感，他们看见自己赤身露体就觉得很难为情，这种罪疚感使他们想要逃避神。但是当我们做错事之后，我们的良心一定会受到责备，这种责备是好的，这个责备是神放在我们里面的警钟啊。所以保罗书信里告诉我们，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不要逃避神，要快快地来到神的面前，求神怜悯，求神帮助。若是要向神隐藏什么，这个根本是没有可能的。诚实能够使我们跟神的关系更加的亲密。亚当夏娃犯罪以后躲起来了，他们像孩子一样的躲起来了。神问他说，你在哪里？
难道我们的神不知道他们藏在哪里吗？神要他们自己出来，是要他们自己来面对这个失败。从圣经里我们看见神先咒诅了蛇，然后宣告对亚当夏娃的惩罚。神是信实公义的神，对人他先宣告应许，他说女人的后裔要伤你的头，你要伤他的脚跟。这个应许是救恩最初最初的应许，主耶稣基督就是第二个亚当。虽然在我们看来他是亚当的后裔，但是他是道成肉身的神之子，不是由人的血统而生的，血液当中没有人的罪性，因此他被称为女人的后裔。在罗马书第五章的十四节说，然而从亚当到摩西，死就做了王，连那些不与亚当犯一样罪过的也在他的权下。亚当乃是那以后要来之人的预象，预象就是表征，就是模型，是预表的意思。在哥林多前书十五章的四十五节说，经上也是这样记着说，首先的人亚当成了有灵的活人，末后的亚当成了叫人活的灵。这就告诉我们亚当是如何成为旧造的元首，旧造的代表，那么也预表基督如何成为新造的元首，新造的代表。我们众人从亚当犯罪以后，这个死亡就临到了全人类，成了一个可怕的权势，罪的权势，死的权势，来辖制我们，使我们成了罪的奴隶。所以凡是亚当的子孙，我们本身并没有和亚当一样的罪，就是悖逆神的罪，但是也要死，因为我们有原罪。就像大卫所说的，我们是生在罪中，但是感谢主，耶稣基督十字架赦免了我们的罪，偿还了我们的罪债，而且他的复活也摧毁了毁坏了死的权势。既然死的权势被毁坏了，我们的主就将我们从死亡当中释放出来，而得到他永远的生命。弟兄姐妹，这个恩典是何等的伟大。在罗马书第五章的十五节说，只是过犯不如恩赐，若因一人的过犯众人都死了，何况神的恩典与那因耶稣基督一人恩典中的赏赐，岂不更加倍的临到众人吗？这一段经文是清楚地告诉我们，神给我们的恩赐远远超过我们因为过犯所得的。既然因为亚当一个人的过犯叫众人都蒙受他的遗害，都走向了灭亡，那么凭着神的恩典，借着耶稣基督一个人在恩典中的白白给的恩典，神必定会加倍的丰富的将恩典临到我们。在基督降生之前，众人都是旧造，全人类都是旧造，但是因着耶稣基督道成肉身，他带来的恩赐远远超过我们所犯的罪。所以耶稣超过亚当，亚当所做的是过犯，耶稣基督所做的是恩典。这个恩典是神主动赏赐给我们的，而且是免费的，无需付代价，我们也付不出任何的代价，因为是主动的就胜于被动。我们犯罪严格说来是因为被引诱，是被动，所以恩赐胜于审判，称义胜于定罪。今天的我们要感谢主，因为亚当的堕落所留给我们的祸害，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但是耶稣基督的救赎赏赐给我们的恩典乃是一个更大的事实。基督耶稣的救恩并不是仅仅要解决消极的难处，而且它是加倍的超过我们的所求所想，恩典是丰富有余的。在罗马书第五章的十七节说得更清楚，圣经说，若因一人的过犯死就因这一人做了王，何况那些受洪恩又蒙所赐之义的，岂不更要因耶稣基督一人
在生命中做王吗？这一节经文实在太伟大了，说到死亡是一个权势，世界上的人都活在死亡的阴影的底下，并且受到那掌死权的魔鬼的辖制。可是神的恩典，这里称为洪恩呐、意思是满满的超出来的恩典。神所赐给我们的这个恩典，使我们这些领受的人在神的面前就可以称义，在神的面前被神看为称义，这个是亚当他们在伊甸园里面犯罪的时候所失去的。因着恩典，因着耶稣基督，神又白白的恩赐给我们称义，使我们可以来到神的面前称我们的神为主、为王、为父。我们所得的生命是指这个神圣的生命在我们的里面做我们的王。没有得救以前，仇敌为王，罪控制我们，结局就是死亡，和仇敌一起死亡。这可不是我们的神创造我们的时候神的心意。神创造我们是要我们能够荣耀他，神创造我们是要让我们来管理他所创造的这一切。创世纪告诉我们，神给我们的权柄原来是很大的，空中飞的鸟、海里的鱼、还有路上的走兽都听我们的使唤，被我们管理。但是罪使我们失去了这个权柄，当然也失去了可以与神交谈、与神同在的幸福。但是感谢主耶稣基督，他将生命赐给我们，这个生命严格说来就是基督自己，具有神本性一切的丰盛和无穷的生命大能都运行在我们基督徒的里面，因而我们能够胜过罪和死。我们真要感谢我们的主，道成肉身，给了我们生命的全能，能够超越死亡的权势。因为耶稣基督赐给我们的这个生命，这个生命的本身啊，它就能吞灭死亡，就要吞灭死亡，好让我们这个人活着的时候是活出神的荣耀，显出做王的光景。所以听众朋友、弟兄姐妹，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他不但是拯救了我们，他也是我们的君王，他管理着我们，我们这些被他拯救的都应当要尊他为王。而他做王乃是在我们的生命中，所以我们应该要注意顺从我们里面生命的感觉，就是圣灵的带领。我们常常会遇到一些事，我们想要这么做，里面的感觉是不平安，这个不平安就是主在我们的生命中做王所发的命令。今天我们已经蒙恩得救了，我们是属于耶稣基督的，仇敌已经奈何不了我们什么，但他依然会找机会欺骗我们、引诱我们。所以圣经要我们警醒，要注意，要认清我们的主是我们的王，他在我们里面掌管我们，加恩典给我们。在我们的信仰里，在我们的圣经里常常提到生命，千万不要轻视这个生命，因为生命才是权柄的实际。离开了这个生命，你我，我们什么都不能做，但是依靠着这个生命，我们就能够得胜有余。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生命在你里头，这个生命就是我们的光。主啊，你来了，成了普照世界的大光。主啊，感谢你光照我们，领我们出黑暗入奇妙，领我们出死亡进永生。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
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接受了光，生命的光，我们也要将这个光照耀出去，见证基督。我们的主一定会帮助我们成为他生命的见证人。主必赐福于您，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Lord.